周末疫情都天天在家里闷着，都出来透透气儿，到河边上带着小孩家庭出来摸摸鱼。不过这个地方水域是很浅的地方，这些东西安全是没问题的，都是在边上。这个水量很小，大家可以看看。这有点逆光了。这个以前这是个铁路桥。现在是在钓鱼的，甩竿的。这个水流速很缓，人都出来都是在家里待得郁闷得很，在空旷人少的地方，举家出来摸个小鱼儿，乐乐心情，抒发自己的情怀，这样世界也挺好，对不对？总比老在家里闷着压抑的话强。现在疫情到处封，让人心情本来工作压力就大，再遇上这种情况，心情更加郁闷。时不时的出来有空到人少的地方待一待，在安全的保护的情况下出来透透气，实际是挺好的一件事情。大家说对吗？那边是最头跟的是坐着钓鱼的，刚才走了几个了，现在4点多了，人都走了好几个。我镜头里面这2个是甩海竿的，就是甩出去收回来，甩出去收回来，在这区域玩的。现在钓鱼也是一种心情，也是自我释放的一种情绪。声音小点，怕影响到人家钓鱼。现在空暇之余，有个自己的爱好，出来钓个鱼啊，待一待呀，抒发情怀，挺好。我以前的印象中以为钓鱼他们一站都好几个小时，这个也是需要功夫的，要耐心的，也是需要体力的。但人只要有兴趣有爱好了，你的想法不一样了，你的主动性就强了，因为你是跟着兴趣爱好走的，对吧？而不是反向的。
看看，我这朋友他们现在开始切磋了。别人说的那个是经常钓鱼的，水平挺高的。现在教他怎么甩竿，怎么掌握。钓鱼也是有很多技巧的，不是说你看着哪个竿都能使的。坚持就是胜利。看看，现在阳光已经都落了，但是你看看，都在这儿努力着。说这时候鱼是最好钓的，也最好上的。任总一会儿再弄一条，好事成双啊，就可以收工了。咬了2口了，还是有口味的，就怕不咬，咬口味。钓鱼就是坚持就是胜利。哎，现在已经5点半了，还在坚持阵地，你看没？马上就天黑了，但他们说这时候钓鱼是最好钓的时候。看，他们2个竿是钓大鱼的，说是钓那个鲶鱼的。干什么都有什么的诀窍。说这时候没有风，水平有点好。黑的时候，这时候反的时候鱼也好钓。最多再有10分钟，天就该黑了。但是你看大家还都在这坚持着。说这时候才是高峰的时候。这2年因为这片的水域现在干净的多了，以前这边水不行。这个地方，也是开发区那边排过来的口，现在水资源非常的干净。看比赛了，一会儿看晚上谁能钓到大鱼，看谁钓得多。都在这坚持了3、4个小时了，3个半小时了吧。希望一根能钓1个，那种可能性不大。看这时候拍的照片，从后边给你们拍，你们看得很清楚。练甩竿，练回竿。希望今天我们这些朋友都能够钓到鱼。虽然钓鱼只是一种心情，
但是最终的目的还是要钓到鱼嘛，是不是？咱也是不会玩。以前在我的心目中，就是直接都是他们所谓的平钓，就是必须用鱼绳钓鱼。现在都是用海竿甩的，上面没有鱼绳，就是利用那个冲击力往回反，就挂上鱼往回收。看看，时刻像一猎物一样追踪着。看看，有一个甩出去了，等待着猎物的出现。你们放大一些，虽然都不专业，但是平时都在这钓的多，但是有几个水平都挺高的。走了，收工了啊！弄了一大一小2条鱼，但是也给咱们放生了，鱼缸里没法放了，拜拜了。